大家好，我是美食老师。这经过两天两夜的呀奔波，在今天呢来到了安徽省龙门市的服务区。我们啊到了服务区啊，给鹿呢喂喂水喂喂料，再看看鹿的情况。你看这些鹿，昨天刚开始上车的时候又摔又跳的，今天呢就温顺多了，它也适合了这个在车上的生活。这鹿啊这个适应性也非常强，你看今天见人也不跑了，见车也不躲了。那昨天呢又摔又跳的，我真走道上有点担心了。哎，这一宿这俩鹿啊都这么长，给它放了料啊，这水啊放满满一桶水都喝了了，主要水没少喝啊，都精神了，喝点水就精神了。行了，一切正常，我们现在2:40开始出发。好了，天亮了，这马上到徐州了。这天下雨，下雨对我们运路来说是好事，天凉。前面到徐州，看这雨，小雨，前方说有大雨嘛，看大雨怎么样。快到徐州了，那个大桥叫什么大桥呢？也没个名儿。从外面下着雨，这路啊，遇热天啊，他也幸福了，遇热天热呀，路也遭罪，人也遭罪。啊，走出了山东。来到了江苏段，这现在都是细雨茫茫啊。这群鹿啊挺有命，赶上这天呢，天不热它也不遭罪。我们从黑龙江鸡西出发，走出东三省入关，到了唐山以后，一过唐山就开始雨茫茫。现在走进了安徽了，这现在已经走了东三省、河北、天津、山东、江苏，这进入安徽境内，这始终是雨茫茫，这也无法呀欣赏沿路的风景。看都是雨茫茫的，也看不出去，无法欣赏了。有利就有弊，这天就算不错了，天凉爽。对鹿来说，在这运输途中，鹿呢少遭罪，鹿呢损失也小。进入服务区，再检查一下子这鹿的情况。看这些鹿精不精神，昨晚上喝水了，喝了三桶水啊，这些鹿这个料也吃了。看这些鹿茸也没撞坏，司机师傅啊车开得非常好，非常稳。啊，经过了长途跋涉，这现在已经经过了8个省，这趴下来怎么事？哎，再看看这些鹿，看这些鹿的状况都还都不错，这趴下起来了，鹿的状况都可以，没有创伤，没有碰伤啊，这鹿和鹿茸都没碰伤。18个鹿现在是一点问题没有，现在运输来看呢，这是健康的鹿，走道上精点心别创伤，这个鹿啊是一点问题没有。鹿的头一天呢不吃不喝，第二天开始你看这喂水啊也吃也喝了，喂水也喝了，喂料也吃了。走没走，来，我们上去喂水喂料。你看这鹿不怕你了，这不怕人的。水没喝。啊？水没喝。还有多些啊？还那些？还那些。你把那个桶一会儿给我灌上吧。我先灌上，我先灌水，完一会儿你再搁料。就搁那桶就行，咱一个就行。跟一走他喝不了。看看这些东西，现在经过两天呢，这些鹿也不怕人了。原来的时候啊，屁了扑喽的啊，怕人，直穿直跳。现在一看，不穿也不跳了，也不怕人了。这个来说人进来了，他也老实了。现在喂料，我关门吧，喂料了。这对上吧也得精心，这不精心的走道上啊也不好走。你看这路，现在已经都适应了，这路啊适应性强。这我经过两天两夜。司机师傅，经过两天两夜的奔波，我们这来到了安徽省的龙门市服务区。走到唐山就开始下雨，这现在还是小雨茫茫。这条道啊，也无法欣赏这道上的那个各个省的美景。我们始终在高速路上，没有下高速。这个鹿活体动物，我们必须尽快啊把它送到福建，送到它需要去的地方。这走了两天两夜以后呢，经过观察，这个鹿啊头一天这个鹿不吃不喝，
这是正常的，因为电波刚开始装落它也受到惊吓，第二天开始吃喝，第二天就得要注意了，就要按顿把它喂好，让它喝好水，不吃可以，但是水要跟上。这块呢也希望呢这个朋友们运输鹿的时候，或者新手运输鹿的时候，这块呢需要注意。好了，今天走到这儿就给大家就分享一下，我们就要继续我们的行程。好了，我们下一站再见。